Hello， 大家好，欢迎翻嚟阿 N 与阿 Lam 呢个频道。我哋今日继续分享梁素琴嘅演艺人生。梁素琴嘅爸爸系梁以忠，粤乐同埋粤曲嘅名家，生母系黎仲华。响梁素琴仲好细个嘅时候就已经病逝，而佢嘅继母系琼仙张玉京，系一位粤曲伶人。响1970年。梁素琴和经营铝业出入口商行的总经理潘朝石先生在香港大会堂婚姻注册处举行婚礼，他的二结金兰姐妹九大姐全部都缺席观礼。跟着我们介绍一下梁素琴曾经出过的长篇粤曲唱片，包括有56年金星唱片公司的《西施》，是有梁素琴、郭少文、陈彩兰、陈慧贞、刘锦超、白云龙、黄超君，都是56年金星唱片公司。梁素琴、林家声、陈燕堂、白龙珠、黄佩兰、叶梦痕。而在1957年新星唱片公司出的有穆桂英，是由梁素琴、李瑞祖、冯镜华、刘克孙、郭少文、罗家慧、梁碧玉、刘锦超合唱。至于1958年呢，就有新星唱片公司的梁天来，由梁素琴、钟云山、陈锦棠、刘克孙、郭少文、冯玉玲、小千岁、曾云飞和简耀佳合唱的。1958年新星唱片公司还出了《泣京花》，是由梁素琴、钟云山、陈锦棠、梅恩、郭少文、简耀佳、卢丽卿和江峰合唱。还有《花木兰》，是由梁素琴、钟云山、罗家慧、全彪安、白醒芬和郑佩玲合唱。至于1959年新星唱片公司就出过《女儿香》，是由梁素琴、陈锦棠、林家声、小金锣、曾云飞和陈慧贞合唱。还有《桃花仙子》，由梁素琴、钟云山、卢幼平、梅恩、白龙珠和潘小桃合唱。至于1960年金星唱片公司呢，就出过《客途秋恨》，是由梁素琴、钟云山、李锦昌、红霞女、白艳红和李锦凡合唱的。至于1963年新星唱片公司呢，就出了这个《情泪洒征袍》，是由梁素琴、小千岁、孟吕明、白艳红、小金锣和曾云飞合唱。好，梁素琴的艺术人生就分享到这里，请大家记得点赞、留言、分享和订阅啊。拜拜。